大家好，我是李灿，欢迎收看以及收听 Easy Mandarin Mini Cast 中文小播客。今天咱们聊点中文学习的事情，就是很多朋友肯定都特别好奇，以及特别希望自己能知道怎么培养中文思维。什么叫中文思维？就是像中国人一样说话，一样思考。这个事情说起来其实挺难的呢，但是任何事情只要你去想，只要你去想办法，它总是有一些路能通到那里的。但假如你会觉得呀，这个路途太过遥远重重阻隔，我是不可能到达那里的，那你是永远也不可能到达那里的。但假如你在想，就算真的挺难的，我逢山开路遇水架桥，我说不来，在某一天也能到达。假如你是抱着这样的心态，我觉得在某一天你终究能够到达就是在这个过程中应该怎么去做呢？其实我想在这里给大家提供一个思路一个思路，一个方法，一个我创造出来的系统。是不是特别洋气一个系统老师什么系统？中文思维养成系统。究竟什么是中文思维养成系统？以及中文思维养成系统究竟能带给你作为一个中文学习者什么样的好处？能怎样真正的帮助你呢？这个其实就是我最近一直在思考以及实践的方向在前一阵子我做了一个中文口语陪伴营就是我几乎每天都给学生有视频反馈，真正的针对他们的问题、发音、句子、词汇以及表达方面进行了1对1的反馈就是你发给我你的作业，我给你进行反馈。我觉得整体学生们是挺受用的，觉得也是挺有收获。但是我发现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我这个人特别喜欢给的很多我生怕给的太少，让学生们觉得我这个老师不厚道。但结果就是因为我给太多，反倒给学生们不少压力。所以后来我就在想，这个东西它需要进行一个调整。但同时我脑子有几条线在运行我不是一个单线思维的这么一个人。我在走这条路的时候，我脑子同时在开辟其他的路，我在寻找其他的可能性。结果在某一天，我突然之间找到了那一个点，找到了几条路的并行之处，我可以让他们几条路殊途同归，最终走向一个统一的系统。什么系统就是中文思维养成系统。首先咱们聊一下，这是很多朋友都会面对的问题，就是我听得懂看得懂，但是我不会说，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我虽然会说，但是我说出来的不地道，总是感觉很奇怪，对不对？这是不是大部分中文学习者都会面对的一个问题，也是我最近1个月密集的反馈同学们的作业遇到的问题我就发现确实同学们往往为自己的母语思维所影响，所以在说中文的时候总是感觉很奇怪。比如说特别喜欢说很长的句子，因为英语里头有从句，对不对？我相信很多印欧语言里头也有同时有些一听就听出来就是从自己的母语直译为中文的，所以会很奇怪。所以大部分同学其实还停留在自己的母语思维里头。所以我就在想，怎么能真正帮助学生们真正提高自己的中文思维呢？有没有一个途径，有没有一个桥梁因为其实很多老师都会一上来就说呀，你应该像中国人一样多看一些中文母语的材料看电视剧看书等等就像我们小时候小孩子学语言一样，就是大量的输入吸收某一天就可以了。真的如此吗？说实话，我是对这个表示质疑的。因为我认为我们成年人学语言，它其实习惯和小孩子完全不一样。我们已经有一定的基础了，我们有一个根深蒂固的母语思维。那么从母语思维能直接跳到中文思维吗？这个中间不需要有一个桥梁吗？其实这个桥梁我觉得是大部分中文老师在目前为止都没有看到的，大部分学生也没有看到的。
那这个桥梁究竟为何呢？其实这个桥梁就是涉及我的专业了啊。我曾经是一个翻译，对，所以我真的知道语言和语言转换之间它的差别究竟有多大。特别是说实话，在口语里头啊，书面我觉得也还好，翻译腔其实总是会存在的，但口语里头天差地别那种感觉真是十分明显啊。所以我就想，我能不能采用一些英文的材料，首先把它们直译为中文，然后再给大家看一看地道的中文是怎么说的呢？后来我突然灵光一现，因为我之前找到非常多的这个经典的英文电影的剧本，我觉得完全可以从里面找出一些片段啊，一个小段落可能几句话的样子，然后把它首先直译成中文，然后再教大家怎么用地道的中文说这句话啊。比如说动画电影《花木兰》里头啊，花木兰的爸爸啊曾经说过一句话，就是说 to impress the matchmaker。 很多人第一反应 impress 啊，留下深刻的印象，这是很多中文学习者都会犯的一个错误啊。那么说实话，真正的中国人会这样说吗？会说留下深刻的印象吗？根本不会啊。那应该怎么说呢？啊，我现在先留一个悬念所以我就根据这个思路创造出一个电影剧本思维转换营啊。我会从一个经典的英文电影里头挑出5个片段，每个片段有几句台词，然后有3栏的对照形式啊，英文的、直译的、地道的中文，然后我会对每一个段落进行一个视频的讲解。而且这些转换过来的字词句啊，大家可以把它们当做一个语块来直接记住运用起来。如果你想参加这个营的话啊，第1周啊是免费的，大家可以直接扫这个微信二维码啊，我把大家拉入群里头，也可以点击描述栏里的链接啊。这是我设计的系统的第1个营啊，入门级的营，它主要是一个输入的一个系统，地道中文思维的输入系统。有输入，其实最重要是什么？输出呀，对不对？输出是你说话的一个系统，你写作的一个系统，对不对？你真的把你的所思所想全部用言语表达出来，而且是地道的中文表达出来，那样才有意义，对不对？所以中文思维的升级，另外2个系统，一个是口语陪伴营系统，一个是写作陪伴营系统。不管是口语陪伴营还是写作陪伴营，我都觉得有一个核心的地方，就是核心的功能是在别的中文老师那里你得不到的，就是1对1的视频反馈。我会对你说过的每一句话，写下的每一个句子都进行反馈、调整、修改、评价，让你真正知道自己哪里写的不够好，自己哪里说的不够地道，以及怎样才能变得更为地道。很多朋友肯定很好奇，那老师你这个口语营和这个写作营到底具体是怎么操作的？我也没有尝试过呀。对，没有错啊，没有尝试过你肯定就不清楚，因为这是一个全新的东西，你在别的中文老师那里都没有体会过。不管是口语营还是写作营啊，我都会提供一个试用营啊，价格比较低的啊，一次课程20美元的试用营，大家也可以点击底下链接参加。同时不管是口语营还是写作营呢，还有一个我最大的特色，就是都是基于我改编的成语故事。因为很多同学其实都对中国的成语特别感兴趣，也知道不少成语故事，但说实话，中国的好多成语故事它都太老了，太老旧了，不符合现在人的观念了，有些甚至是带有侮辱性的表达方式，我是这样想。所以我对他们进行了一个现代化的改编，给他们加入了现代化的剧情、现代化的人物，让他们焕然一新。这样的话，大家就能以现代化的视角去学习中国经典的成语，同时开口说地道的中文，写下地道中文的句子。如果你感兴趣的话，赶紧点击底下的链接，或者直接加我的微信，扫这个微信二维码。那么今天咱们就到这里啊，下期再见。